药师如来的第七大愿是身心康乐愿。第七大愿，愿我来世得菩提时，若诸有情，重病逼切，无咎无归，无医无药，无亲无家，贫穷多苦，我之名号一经其耳，重病悉除，身心安乐，家属资具悉皆丰足，乃至证得无上菩提。这一愿呢，是身心康乐愿，短短的没有几个字，可是里面包含了很多很多佛要告诉我们的因果论。总是在文字的表象背后，我们如何因为诵持药师经，了解药师如来的大愿，能够得到利益？这个利益绝对不是文字表面的，也要从中去了解他所延伸出来好多佛所说的正法内容。虽然统合起来就是这么多啊，没几行的字，里面呢，我们一一来了解。药师如来他的第七大愿，他说：“愿我来世啊，在未来不知道什么时候得证菩提时，也就是成佛的时候。这中间呢，要达到成佛，是经历了啊这个三道阿僧祇劫度化众生之时。”中间当然包括自己的修行这个弘法利身啊，实质的帮助众生。若诸有情，重病逼切，只要是有情的众生呢，他有很多的不同疾病，同时逼恼啊，有切肤之痛，就是同时有好多种困难。我们如果说在疾病啊，单一的疾病或许还可以个别的处理啊，头痛啊，那是医头啊，心脏不舒服啊，那就是治疗心脏。那如果好多种疾病，又是心脏，又是肝脏，又是肾脏，又是精神疾病，这个就是重病。那这个病啊，还可以啊了解是物质上面的，也就是生理上面的病，有的是精神上面的病。除此之外还有什么是最伟大的病呢？那就是轮回之病啊，烦恼啊，习气啊，就在这六道中啊，总是走到哪里都是有些困惑的。那如果这些众生呢，重病逼切，无咎无归啊，他没有办法得到任何的救助，也没有一个可以归处，就是可以让他安心安身之处啊。同学，我们来了解一下，到底是肉体上的疾病比较辛苦，还是精神上的疾病比较难处理？大家都回答精神上，因为肉体上疾病的人没有来，很多躺在床上的人呢，他第一感受到的是他没有办法自主的动作，有一些业障缠身啊。我们有没有看过那种重大事故，车祸、瘫痪、中风，无法言语，身心呢都饱受煎熬。那个时候他的心就锁在他的身，所以那个时候他会说身体的疾病是对他而言那个当下是最为严重的。那我们因为身体的疾病啊，因为有佛法的润泽，那因为也懂得一点点可以转念，还有就是社会上的一些医疗资源，自己也小有这种经济的能力可以去接受医生的治疗，这些制度都可以使用，所以我们会觉得精神的疾病比较困惑，对不对？其实病的感受是主观的，病的感受是非常主观，应该不能讲非常啦，是唯一的答案是主观的。那另外一个人来看你的疾病，其实又以他自己的
价值比重来解释啊。那我们看重病逼切啊，以在座诸位会觉得精神上的疾病啊，会来得比较难处理。那以修行人来看呢，身体的疾病跟心理的疾病都好办，轮回的事比较难处理，这是一个比较急的东西。那我们说无咎无归，如果我们以现实面来看，大家有家可归，今天有健保制度，那今天社会福利等等，所以我们似乎是一定有得到救助的机会，也一定有一个地方可以回归，让自己安身。那这种是向上的，有没有人觉得自己无咎无归？其实有，有的人呢，他精神上，他觉得虽然他有医疗，他觉得家他有家庭，可是他说那是人间炼狱，他的精神是如幽魂一般，所以当他所绑在自己心中的无咎无归啊，那个是入断灭啊，觉得没有生命的动能啊，他不知道怎么活下去啊，这个也是社会常有的现象。那药师佛他的第七大愿不仅仅是在物质上的疾病，那也包括精神上的救度。这里面写无医无药，连看病的机会都没有，当然就没有药。那我们今天有这么好的福利，那我们今天也有法药来治疗我们精神上的这些疾病，这是福报很好的。其实最可悲的就是长寿不死，疾病缠身。我们人呢很想要长寿，那如果长寿然后又疾病呢，那个长寿其实是苦不堪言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我们要了解，又贫又穷又长寿，真的好辛苦。话说啊，多年前我们去救助一些比较贫病的这些大众，有一个老婆婆，她80几岁啊，那每天就要拎一个袋子到海边去捡那个贝壳，在海边也捡一些可能可以变现的东西，有时候是吃的，有时候是可以卖的东西。看她非常的辛苦，弯着腰，腿又不是很方便，就问她：“你为什么要这么辛苦？”她说啊，伊讲我有两个孙，拢智障。啊，恁囝呢？弄死呀，车祸。啊，恁新妇呢？走去啊。所以对他来讲，他有亲，他有家，可是他的精神呢是非常的痛苦。他说他有两个就是智能不齐全的孙子，没有办法去工作，而且甚至于要靠他做这些事情，或是社会的救助，每个月一点点钱买最基本的生活的必需品。在海边呢，就是有一间这么小小很破烂的遮头的地方，你到他住的地方会发现里面是没有灯，他怎么可能再有电灯呢？他没有灯，他的水我们也没有问他的水打哪来，所以这里面呢，是不是好多说不出的东西，这些都跟果报有关呢？怎么那么凑巧，这么老，然后所有的不幸的事件都发生在他家？怎么那么凑巧？天底下没有那么会兜的。所以如果我们听闻佛法，都知道能得身心康乐啊，其实是有因有缘有果的。这里面有讲无亲无家，
没有亲人，没有朋友，连个遮头的地方都没有，没有家，又贫穷多苦。听来这些都是很负面的哈，非常辛苦。药师佛说，我这名号已经起耳啊，重病西除，怎么可能念药师佛的时候所有的病都没有了？这里面就涵盖很深广的意义。如果我们知病的因缘，我们就懂得惭愧忏悔，在所有可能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就会去改造我们自己生命，纵使生苦，心也能慢慢的释放，所以心比较不苦，一直到你努力去改善它，身心皆不苦。所以一经起耳，一直到重病息除，中间要经过很长的时间。我们虽然经文念的直接下一句就一经起耳，重病息除，这样我们应该去荣总，我们应该去中国医药学院，我们也应该去所有贫病的地方大声的奉送药师如来。但真的如此吗？这不是佛打妄语，他是告诉我们一经起耳，我们听到药师佛的名号，我们如果相应会去追踪什么叫药师佛，这个人或是这个佛号他背后代表的是什么，我了解了他说的正法，我知道他说的因果，我知道那个就在说我的实相，所以要靠着自己的努力去改变自己的生命形态，那么久而久之重病就能息除。谁没有经过疾病都有，谁没有做错事都有，谁没有烦恼曾经有，是不是？但是如果我们愿意修行，最后重病息除，身心安乐，身跟心都能够不再有困顿，家属资具眷属物资都能够具足，悉皆丰足，内心感受上是有的，丰足的，乃至证得无上菩提。所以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受到药师佛的感召，他的佛法一直修行一直修行，乃至证得无上菩提，这叫跨越很多很多事。他不是说我15岁的时候听药师佛，16岁的时候我就身心安乐，一直到我76岁的时候我就证得菩提，干那不叫好康呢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要把这个时间空间拉长，把这个内容一句一句来补足，这里面就讲因缘果，就讲修行，就告诉你好多好多。那我们先来了解为什么这些人这么辛苦，这里面是不是众生有好几种啊？对不对？在《罪业报应教化地狱经》里面，佛告比丘，他说啊，众生啊，有的先苦后乐，有的先乐后苦，有的先苦后益苦，有的先乐后益乐。同学，我们现在来个自我审核，你有感受到你是先苦后乐吗？有，有人点头，他就是第一号的啊。有人先乐后苦吗？在座有人先乐后苦吗？你会坐在这里一定是后乐的啦，很简单啦，对不对？你会坐在这里还会很苦吗？已经没有那么苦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好，再来，有没有先苦后益苦？这里有没有先苦后益苦？不可能啦，先苦有，现在应该也不会很苦。有没有先乐后益乐？从以前到现在就很乐，有没有？或许有啦，那是善根具足啊，很快乐的人还愿意听经闻法，哦，那是不得了的善根啊。如果我们把人寿哦100年切割成10年10年10年一个单位，那么你就会在这里面呢、啊、去检核自己。
那这里面呢，这个世尊说啦，佛说，其实这有关系法的。那我们为什么会先苦后乐，先乐后苦，先苦后益苦，先乐后益乐，就跟自己的造作有关系。那有的先苦可能苦十年，后乐乐个七八十年，对不对？那有的先苦苦了四十年，后乐十年就回去了，那也有这样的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呢，世尊就提到说，少时作福，长时作罪。如果你作福的时间一点点，然后后来造作万端，这个后生之时，也就是他的果报，是此生此世呢，或来生来世，就会少时受福，长时受罪。你做好的，他的果报就是好嘛；你做不好，他的果报就是不好嘛。那这个是很自然对等的，这个加减乘除都不用说要去怎么算呢，它就是那么明白的明白。那如果我们少时作罪，长时作福，那当然了，你作罪时间短嘛，所以它的答案就是少时受罪，长时受乐，就是福改成乐嘛，对不对？罪当然就是苦受。那有的人呢，先长时作罪，后复长作罪，前面就造作万端，后面还持续嘿加把劲，造作的更多。那答案是什么？先苦后益苦啊，那苦苦苦越来越苦。人有贪念呢、啊，这个哈、哦，举个例啊，有人呢，以前呢在乡下嘛，乡下是不是靠山吃山？靠海就吃海，那自然的人就是这样，我在哪里就取那个资源而活着。靠海吃海，这捕这个鱼可以让自己日子能过，交易也能获得一些食物的来源，换交换。后来呢，长大了之后，这以前捕鱼太辛苦，那现在呢就要造条船，补的比较多，卖的比较多，是不是这样？到后来呢，这样赚的还不够，我来开一个捕鱼的公司，造船的公司，造的更多，补的更多，赚的更多，是不是这样？结果这个是什么样？少时作罪，后来呢，复长作罪，而且越做越大条。他的答案，先苦还小苦，后苦是大苦。那果报也可能，这个杀生的罪业很重，落入地狱啊！而且还可能是怎么短寿跟疾病嘛。所以这因果论很简单。那如果少时作福，常复作福，这种人呢，先乐后益乐。你小时候当然能做小事。可是内心是干净的，你慢慢成长的时候，你的慈悲已经遍满你所有的身心，当你有些能力的时候，是不是也会去做好的事？那于是利益的人就更多了，你真实帮助的层面就更广。如果再加上你的智能的开发，不是只是在物质上面的帮助，那是不是帮助人家身跟心啊？你开始的乐是福报，到后面的乐可能就是功德啊，就是那种身心宁静的极然之乐，这是一定的道理啊。所以这里面我们总说这一愿，是不是就是跟这个有关？那这里面呢，世尊讲啊，这个很多人呢，在这个病啊，不知道它的因缘，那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就了解重病逼切，杀生之罪业，果报是短命跟多病。那为什么它是短命？因为你杀生是残害物命，就残害其他的物种跟众生的命，所以它的果报一定是短寿。
这是自然的道理。那为什么会多病呢？因为杀生为事，你杀众生的身体的时候，是不是让他不舒服，违背了正常的运作，所以他不舒服，重患禁疾，故得多病。结果呢，让大家感受到一些痛苦啊，最后他当然不甘愿，反映在自己身上，也就是多病，这是因果不爽的啦，这个因果不昧的。所以重病逼切，我们就得知道咯，每一个人都有过去生过去世，如果你现在有病，你现在有病其实不用什么万把人啊，甘心忍受吧，跟自己过去的造作有关，有是过去生过去世的造作， 有的是此生此世没智慧，让自己处理的不好，那这种处理不好的情形就要用智慧把它调整。那如果累生累劫的这种业障病的因缘，那还要加上惭愧忏悔，于是在这里才能得到一些舒缓，自然的道理。说无咎无归啊，跟无依无药无亲无家啊，这种呢我们来了解一下。这个地方啊，无亲无家是不是没有眷属？那有一个人问众用问世尊啊，那世尊就回答他说啊，有众生啊，从生至老无有儿子，这个儿子就讲的是晚辈啦，无有儿子孤立独存，所以一个人生活没有资，没有任何的资源，何罪所致？那世尊就回答，以前世时作为人报恶不信罪福，这个他的果报是这样啊，他过去生过去世的时候他做人没有错，可是你欺负比你低下的不同种族跟不同类别的众生，报恶不信罪福，就是人很粗暴，总是有一些恶念要伤害别人。百鸟缠辱之时，鸡持平气，寻大水煮，求食红葛，鹦鹉鹅燕猪鸟子卵，蛋龟煮蛋，猪鸟狮子悲鸣叫裂，眼中出血，故获死罪。他说你为什么连个子嗣都没有，无依无靠的？他说因为你以前啊，百鸟产乳之时，就是鸟兽在生产的时候，那你就会拿着瓶或器，就是要去堵啦，去那种水啊，水中的那小小陆地啊，那是不是鸟兽的这个有的卵会产在那边嘛？如果靠水的水鸟啊、鸳鸯啊等等，就是那些。那如果是路上的禽兽的话，就会在树上嘛。所以呢，他就求食，就是去找去拿红葛、鹦鹉、鹅跟燕啊，他们的卵，他们生的蛋。那生个蛋呢、啊、就蛋回来然后煮啊就吃。所以这些猪鸟狮子，现在我们鸡是养着生鸡蛋来给人吃，因为它已经不会飞了。它如果会飞一定飞到别的地方去生蛋，不给你拿到。因为我们用笼子把它笼起来。对不对？那过去呢它是一个自然环境的啊。所以这些禽兽它就会四处造自己的窝。那这些呢，这些猪鸟狮子丢了孩子啊，丢了这个卵啊，他会悲鸣啊，一直找一直找一直叫一直叫，一直叫到眼中出血。这个妈妈呀，你看这个母亲嘛，他就会一直叫一直寻找，然后眼中出血，故获死罪。所以他的心中会不会焦虑？是真的很焦虑啊，到最后你有果报啊，你也没有这些孩子啊。啊，这个以前哦有一个经验说给同学听听啊。这以前呢、在有我们一起在一个地方一起修行
组一个居士林。那那个屋子的后面呢、啊，有一个很窄的巷子，后面就是山坡，所以他那个不是有防坡道啊，就这个坡啊，高两层楼，好防坡堤啊，就后面那个墙壁啊，高两层楼，然后就差不多一米多的巷弄啊，这巷弄。那因为那个是在山上，有一天啊，有一只鸟啊，带着它的这个小鸟学飞翔。那学飞翔那边是一个山区嘛，他就学呀、啊、学呀、啊、学，那小鸟飞不远，啊飞不远，啊咚就掉到这个巷弄里面了。然后那只母鸟啊，它可能回首，哎呀，儿子不知道哪里去了，这不知道哪里去，它就开始叫，很凄惨的一直叫，一直在找那鸟。可是因为那个屋子的后面。他这个防坡体啊，跟这个屋子啊，就一米多，然后他有两层楼那么深陷，那小鸟就在那个后院，怎么飞都飞不出两层楼，他怎么飞都飞不出去。那因为阳光的关系，刚好是背阳，所以那个地方暗暗的。那只母鸟一直叫，一直盘旋在附近，整整一整天呢。一整天，我们人类，恁囝哪咧超市怕无你安怎？哦，足紧张诶，一定去报警，因为我们有警察可以协寻呐。鸟是没有警察队呀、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啊，它就真的一直盘旋。我们听到鸟在盘旋，不知道小鸟落在后院，我们想说不对，真不对，禅修坐不住啦，因为那个太凄烈了，我们就到。下面去看，哎呀呀，那个小鸟有一点折损了它的翅膀，掉到后院里面。可是不能摸它，真的不能摸它，因为你一摸它，那个母鸟它靠过来，它知道它小鸟身上有动物其他的味道，它就不要它。它怕人类啊，是用它的小孩来做诱饵。这个我们有知识，所以我们没敢去动它，我们只能拿着那种器皿啊，长的东西，一直给背，一直给背，然后用一个篮子很大，想要把它放到篮子里，那再提到顶楼四楼的阳台去放着。可是那个小鸟是惊弓之鸟，真的害怕，它就很紧张，很紧张。在看这些的时候，你可以想象得到。那个走失的小孩的心，跟那母亲急切寻找自己幼儿的心，跟人类有什么两样？没有两样啊！可是我们人类从来没有去想到那只母鸟的心，跟那只小鸟的惊慌，那烤那个焦啊巴，是这样子。所以啊，这个果报真的从那种。你真实的去体悟，然后我们想尽办法，可是又不能在阳台上面叫那鸟说：“哎、欸，你干嘛来啊？”他看到人类，他也害怕，只是在那里盘旋。我们用了九牛二虎之力啊，好不容易一直赶那个小鸟，一直给它赶到一个比较靠近啊，就是两层楼的坡坎啊，一直赶到比较剩下一层楼比较低的地方。有阳光，希望他的母鸟能够看到他的小孩。我们也在下面好努力的帮他，可是必须保持距离。你要慈悲，也有慈悲的方式啊。今天不是到后阳台去，哎，抓起来，拿去洗澡，他也不爱他啊。很多兽是这样，很多禽兽是这样嘛。哦，到黄昏啊，真那天到黄昏，我们这非常的担忧啊。非常的担忧，今天他没有找到这只小鸟，一定晚上危险啊！又没有食物，然后又没有窝可以回去。那母鸟明天不来找他的话，他就一命呜呼啊！哦，我们就开始念大悲咒啊，祈请观世音菩萨给他指路啊！终于到这个黄昏了，太阳快西下的时候。
那个母鸟发现了他的小孩，他在发现他的小孩，我们可以想到他心中的狂喜耶，对不对？他真的下来，哦，咬了就走了，那一幕就结束了。我们人类真的能感同身受所有的众生吗？真的能吗？有时候实在心太硬，也就只为了自己的国父三寸舌根呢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里讲到为什么会无子啊，世尊就讲得这么明白。那我们呢，身心啊，为什么会有那种孤独无依的感觉？当然，人之所以会贫穷多苦啊，也是有他的因缘。说贫穷多苦啊，是有劫道之罪。劫道之罪啊，就是抢掠夺别人，抢劫别人的东西。他的果报，第一贫穷，第二共财不得自在。为什么劫道常常成群啊？就是讲好啊，当贼抢啊，当贼就分赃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会得到贫穷的果报。第二个是共财，就跟人家有财产的纠纷，虽然有那个名不一定能用，啊，有的时候是两人都同时有名，可是常常个人主义不同，那销售啦，时间不对，金钱不对，想使用的这个不对，所以劫到他人的财物，他的果报就是这样。啊，这个我有看过啊，就有看过有一个男众，他这一辈子房子哈，他这一辈子都有房子。可是他都没有住过他的名字的房子，然后他的名下的房子都是这个长辈给他用他的名字去买的，要买卖的时候也不会通知他，那每次要缴税金啊、税单啊什么来的时候，他就知道乖乖的拿去给长辈，就这样子啊。那大哥的名字给二弟住，二弟的名字给三弟住，三弟的名字给大哥住，常常纠纷一堆。伊无要整理厝，伊讲在恁家，伊讲在你的家，就是这样，这个就是不得自在。你不能处置你的财产，这都是过去有共业，还有共业去劫人家的财，所以此生此世不得自在，对不对？所属权也不完整，能够使用的权利也不在己啊，这种啊，还有世尊有说，这种啊贫穷多苦啊，它还有另外一个原因是说无意义的话，而且悭贪不布施。为什么会贫穷多苦？我们刚刚讲的是物质上的，还有一些是精神上的。他说啊，无意义语，不能谦让，使贪欲无厌。今生谦贪不布施，死即当堕废死地狱。他说哈，有的人讲话都是讲些狗屁塞，都讲到没有意义的话，跟人家讲话都是在讲八卦，从来没有一句真正人该说的话。然后不能谦让，跟人家相处当中不谦虚，也没有那种可以恭敬人家、跟人家互动交流的那种心量，自己呢又贪欲无厌，又某一些不好的习性，有贪欲存在。对于自己所拥有的呢，今生贪谦不布施，此生呢自己的可以控制的这些东西呢，又悭贪不想给别人，然后尽说些没有意义的话。有的人是这样啊，你给他比如有什么灾难啊，就跟他说，哎呀，现在有什么，我们一起去做些什么事啊，或者是说发一点心啊，做一些什么事啊，他回答会让你傻眼啊。你说啊，那些人啊，想了那政府还管了跟我什么事，我认为说，嗯，我这钱我根本提来去，提来去创啥？
我嘛无要救助遐人，就认为说把人呢、啊、跟自己切得很开。那如果是自己所平常不悦、有一点怨对关系的人，还鼓掌叫好，报应，说什么话呢？都是一些没有义理的，一点慈悲也没有。像这种人呢，来生他就有果报。世尊说，于狭劫中受诸苦恼，受苦即毙，堕畜生恶鬼中无有衣食。他说啊，这些人如果你无意义的话，一天到晚都是讲那些无意义的话，然后很悭贪，也不帮助别人，也不布施，做一点正确的都不肯做，然后你死后可能会因为你的心很坏，常常也说很不好听的话，所以他会受很多很多的地狱果报，之后会地狱再来恶鬼畜生，所以他在地狱恶鬼畜生三恶道里面跑来跑去。他唯一的资粮是什么呢？滋养于人所惮愤恚不语不得，他的食物来源是所谓人的愤恚，就是那种排泄物，有没有在经论里面有讲厕所的那种啊，臭食那个淡粪的鬼啊，厕所里面的鬼鬼魅啊，那种就属这种。正经讲啦，活着的时阵拢讲粪扫话，死去了只能当那个厕所的那种鬼。然后呢，不得不语不得，人没有大小号便利，你还没有那个食物可吃，而且还有鬼王去守着，你也不一定能吃得到那个你想要的粪秽是你的饮食。那在这种相状、这种果报中啊，又有经过无量生死啊，当那种鬼要当很久啊，这在很多的经论，还有一些忏本里面啊都有嘛，对不对？以本因缘呢、啊，他过去生、过去世，或许有人告诉他：“哎呀，咱做好歹啊，今日是谁啊？是啊，家己后摆啊有好报。”以本因缘听过。可能听过这种话，若欲为善，劣负人生。那以前或许心中曾经有一念说，你要讲嘛是有道理，后来，给减。可能之后又反悔，有的人就这样啊，布施之后就马上反悔。当时呢，好，善念起，那个善念啊，不维持很久，之后呢，又后悔，其实嘛，闷呐。没差到我一口，有的人又这样子啊，没差到我这啦，那就给自己又省掉了。可是有没有听过，有没有动过念？那个起心动念的善念可能曾经飘过，这也是为善啊。那这个呢，他转了很久之后，是果报可能在人道，可是在人道呢，饥寒裸露，就是身体常常饱受，就是没有办法得到照顾，饥饿啦、寒冷啊，没有办法有正确好的衣物来保暖，困乏常无，生活很困乏，常常是家徒四壁，什么都没有的。这个跟那种修行，那种不贪，那种清净的修行的人不一样啊，所以人既不愚，求亦不得，纵有千毫，则欲剥夺，守苦无方，亡身丧命。他说啊，这个时候啊，有的人是这样啊，你常常是没有的，那人家也不大会给你，纵使有时候有一点点分到你手上，马上就被人家抢掉了，马上又被人剥夺走了，所以总是困守啊，守困无方，他没有办法脱逃。这个都是怎么来的？当知不布施啊，
就是有的人真的很天命啊，他不布施啊，皆缘贪欲生也，这都是贪欲。而且对于正法好的知识也常常有自己邪知邪见去污蔑，这是贫穷多苦。听到这样子的时候，有没有觉得听经闻法真好，心存善念真好，如果可以帮助别人共享，真的是很好的。人自然有他不变之处嘛，对不对？我记得哈，小时候通勤啊，就是读书，就要到城市里去读书啊。每天早上就五点多就得搭第一班车，然后回来的时候才小学生一年级回家都要晚上七点半，因为通车要通两个多小时，一天坐车就坐五个小时。现在我应该这个国勇气了。好，那每天都这么辛苦，然后长大也是在这个都市读书。那有一天呢，就想要回家去了哈，就是假日啊，上完课要回家啊，披甲不知道跑到哪里去，不记得到底是在公车上被偷了呢。公车有公车票嘛，可是坐火车跟公路局的就是要现金去买的咯。啊，坐到那边要去买票，哇，身上一块钱也没有，连个电话卡也没有，啊，怎么办？人就是有这种危难之时啊。那在那个车站你就一直看能不能看到故乡的脸。听懂吗？就在所有的买票的乘客里面啊，千寻百寻，就想去找到一个故乡的脸啊，看有没有同村的。虽然我还要换两趟车才回到家，看能不能找到一张故乡的脸，跟他说我是这个村子里的某某某家里的小小孩，那我皮夹不见了，能不能替我买张票？等好久哦，一个多小时。看到了一个男生，很羞涩的小女生，不好意思去跟男生说不我咋抠。可是呢，那个时候的心啊，就想说没有什么丢不丢脸的，而且我铁定会还，因为这是故乡的人嘛。虽然我们从没有说过话，女生怎么可以跟男生讲话，对不对？那个年代不可能这样的。好，鼓起勇气来上前去跟他说，我知道你是住在某个地方的某个村，我也是那里的人。其实他一定知道我啦，对不对？男生会看女生，女生会看男生啊。他已经知道，那我跟他说我皮夹不见了，我连买车票的钱都没有，所以能不能劳烦他借我钱买车票，而且我还要下一段票才可以回家。他就笑笑的就给我买了张票给我，后来就一路回到家。但这个经验让我长大之后，让我长大看到危急之人，我感同身受，我可以完全的去感觉到他的困乏。那个帮助，那个当时的帮助，对他内心啊，那个感恩啊，不是满，是爆掉。他不是满而已啊，他是非常非常的感恩。所以我们不懂得说，众生贫瘠缺乏的时候，你真的适时适地刚好这样去帮助他，能够让他跨这个点，他让我回家，回到家我很羞涩的向父母亲禀告。所以人，你真的能感受吗？好好经验一次。人说钱财三不变，是不是？不是只有钱财，有些时候就是一点点的东西啊。我还记得有一次啊，上学去了，那上学的时候女生都有扣子嘛，那百褶裙是不是扣子那拉链，扣子掉了，住外面嘛，我们是住在外面的学生，住外面没带针线，那你就是这么一根针跟一条线，
就你能够让你整整一个礼拜没得给我滚了。虽然就是微薄啊，那个东西细小，只有一根针，只有它只有几寸的线，就能免除我整整一周的难堪，是不是？这个时候去跟房东太太借那么根一根针跟线，房东太太很欢喜的，啊，你爱多几线，他借你，他有没有要你还针还呢？他有没有跟你讲刷？那几百的线你马上拿来还？没有啊。所以物品的帮助啊，所有的帮助不在大小，是在危难，是在相应。我们如果能够懂，举手之间不是大小问题。所以，如果你能懂众生，他所求不多，他只是急难的时候需要的需要，而我们的存在就是被需要的时候欢喜的奉上吧。它不在大小问题，而在对道了。如果能够这样，不管大跟小，总是圆满因缘呢。这里面呢，讲到身心安乐，我们要先了解身心怎么安乐。我们人都有自己的以为跟所求的标准，有的人想要能够长富不贫，有的人想要长生不老，有的人想要身材姣好，健康一如，太多太多的希望。世尊在《易足经》里面讲啊，世间里面有这五件事情，你不可能避免的。你不要以为你可以从里面与众不同。第一，单耗减法，什么东西的使用，它自然会有个递减的现象。你家的米缸满了，会不会空？会呀。你慢慢吃少一点，它还是会空的。所有都是会耗减法，体能会不会？会。所以这里面呢，你不要可以以为可以永远的拥有那么丰足。你都没有减少好了，它很快也就不新鲜了，是不是？所以第一，当耗减法，你要认知这生灭的世界，这生灭的世界有耗减法。第二，当亡弃法，很多东西它因缘灭的时候就不见了，有的东西时间时效过的时候，它就必须走向这个坏，对不对的路线呢、啊？所以你守着守着，很多人很牵令啊，哦，这个都是我的，自己其实是多余，又不给家人使用，然后最后就放着坏，放着烂。话说啊，有一个人他有好奇怪的习气，他就是担忧啊，他就是担忧他没得吃，因为他小时候经过战争呢，所以呢对食物就是有种恐慌。给安博他讲，他每次都要买好多好多东西冰在冰箱里，然后每天都翻冰箱上面底被派去啊，然后他就花好多时间挑那个坏掉的菜，只剩下一点点好，然后新鲜的菜，然后明天再熬里再加，就他每天都是吃旧的，每天都吃那个快要坏掉臭掉的饮食，花很多时间去挑那个剩下还没有烂掉的叶子。然后大家就跟他说，你就不要买嘛，你这个都用完了之后再去买不就新鲜了，刚刚好。他说不行，这样他心里会怕而且他吃不完的东西不给别人吃，他说明仔又同他吃。所以他如果今天做 他有四道食物，有三道是旧的，一道是新菜。他的儿女啊，
就跟他妈妈说，你不需要这样，因为这种臭酸啊，你哪要再捡起来吃？伊讲我踩了无住，伊就烂去。我刚捡一撮啊尔，我一定爱给住起来，吃袂起，然后明仔再搁吃。于是他的儿女在学佛之后，他感受到他这个母亲，他有一种果报，他真的是果报。伊都是吃臭酸的臭气的物件，他觉得愉快。他给自己的理由是：安尼叫做勤加俭。他不知道他丢掉的食物比他吃的还多，他不知道他买回来的东西冰箱要付电费，他挑的旧菜要洗多洗一两道，那个水浪费更多。所以这就是人的之见，对不对？如果你不带着恐慌，你知道所有一切要随顺着因缘里面，也不过分牵贪，就保有，那也能共享。他儿子跟媳妇说：“哎呀，顾才，我替你轻轻的啦，明仔再弄出新的啦。”